开箱这个山水的2.1声道蓝牙的微型剧院组。那这个是可以接那个电视，就让你家里就是看电视、看电影的时候会更有氛围。然后它就是可以接那个蓝牙，还有光线输入或者3.5mm或是同轴线都可以做连接。然后像山水啊，他们家就是主打就是做音响，就是声霸系列。然后打开就是有这个长条，所以可以接在那个电视的上方，可以用个层架，或是你放在下面也可以。但它包装其实还蛮完整的。那这个的话就是比较偏小小的，它重量也不会到很重。好，这个的话就是有放电源线，还有说明书跟保证书，还有个小遥控器。那这个打开后啊，它就是有附有一个小零件，就可以让你固定那个支架的。然后这个还有一些音源线，然后这是电源的。这喇叭后面是这个孔的，然后它的这个很有质感，是雾面的，雾面有点那个磨砂状，就是不残留指纹，做的还蛮不错的。然后就是后面那个嘣嘣嘣嘣嘣，就听音乐的时候看电影会很有感。那像它这个就不是磨砂状，是比较偏雾面光滑。那它那个声音都是从里面那个出来的。这是一组。那像这个他们翻面让大家看，它其实有那个止滑垫，两侧都有。然后像这个就是都可以做使用。那后面呢，它这个就是可以插那个线的，那就是有特别写说拆机就没有不保护了。你看，然后下面就是有垫高，可以放在电视两侧。这个墙上要有穿2个洞，然后大概就是要比一下那个宽度高度。这个短的插这个洞，然后电源的地方插这一颗。你说线？装好音响了，然后像我们家的电视啊，也是山水品牌的，然后就是这样的一套的套组，然后它其实还有一个小小的这个音箱，可以增加就是看电影的那个气氛，嘣嘣嘣这样。像如果用那个拉音的线啊，就声音比较小声，所以建议大家就是可以用这一个 coax out 的线。对球队来讲，他一度也是他们所谓的联赛。我家就是65寸的那个荧幕，它有出现那个 power on， 就代表有连上。它有附这个遥控器，然后你要记得电源要先开。然后它其实有3个就是模式，就是插的线。那我接的是那个 coax 的线，同轴线。coax 哦。有没有觉得它那个重低音比较出来？It's worse than I first thought. At this rate, artificial blood will stop working in a matter of days. 然后像这个啊，
就是玩游戏，就是也可以，就变得很大声。然后我先调那个声音，你要不要看？咚咚咚咚咚。然后这个啊，就是装那个音乐声效，就是其实很棒。然后我玩马里奥还蛮厉害的。然后我都挑这个蘑菇头。很少玩。背对命运，不可以怕它变了，相信了，到底我们爱的有多美？暴雨的飞鸟，是否被爱了？真的，此刻在我们飞过的原地，我该说的话。如果可以，我想和你飞到那天相遇。时间停止那一场雨，只想拥抱你在山顶的将军，闻你的呼吸。不想长大，怀念我们逝去的年华，爱着被爱，才会记得被爱遗憾遮住。你在哪度的好梦？是否还会有人送你回家？你最爱听的那些情话，现在的他会